大个子，我是不想买，反正你是俺儿子。大个子，我是不想买，反正你是俺儿子。太过瘾了，哎，这些太好玩了，生意经理十块，足足亏你一千块钱。赶紧点小人给我一起嘛，我搞了个低保帽，能加速升级。滚！啊，我操！一千的生意，肯定是二百块钱。嗯，肯定是二百块钱。嗯，兄弟专门给你留几个嘛，来来来，快点请，请请，算你识相。嗯。 哇，太过瘾了，这个就你了，好了。哎呦我的妈！黄毛哥。